邓大帅居然把刚鉴定完的红色灵装分解了，大帅为什么会这样做？究竟是看不上还是毁号呢？有没有知道的？我直接合成一波，老铁们不说了，合成红色灵装投入，全部投入，来哥们儿确认10件红，来兄弟，我来解锁一波灵装。我先看一下我的红头啊，各位，红头的话一般，我看一下哪一件没有带生命攻击升华的。护肩可以先不用管，光环呢？光环的升华也只有100。裙子呢？裙子没有升华，我先建立裙子来。哇，裙子老爷了，各位，我操，分解了。披风呢？披风升华也比较低，兄弟们，先建立披风。攻击升华260多，可以先穿上，这个可以先穿上来，直接1.70亿了啊，各位，先把这个分解了。来，哥们儿，继续，接下来的话，咱们再来搞这个生命升华啊。头盔来，哥们儿，攻击提升，我操，牛逼啊，兄弟们！94，这个看着挺不错的，加了一丢丢，加的不多，老铁们，没我现在穿的这个牛啊。加了一点点，兄弟们，加了一点点。再鉴定。我操，来了吗？哎，我操，这个牛逼，这个牛逼，这个牛逼，其他全分解了。323的生命升华，老铁们。光环只有100，再解锁一手光环。攻击提升8000多，一般，没有升华就不行。护肩的升华296，兄弟们还能提升吗？护肩到时候给他换了吧。披风这个也老爷，各位再解锁一下。生命提升一般，再解锁。5万多，一般，再解锁。6万多，我操，一般。5万多，一般。生命升华一般，兄弟们都一般啊。行了，分解吧。不行了，这已经是我目前的极限了，老铁们。但是还有几个还可以再分解，我可以再合成一波。再合成一波红色的，又给了个裙子，来鉴定生命升华裙子。哦，这个裙子可以穿1.84，这个直接分解啊，可以了，兄弟们，提升了一波，现在已经1.84、1.92了。